中国海军局发布消息，7月7日当天，一艘日本渔船非法进入我国赤尾屿领海，中国海警舰艇依法对其采取必要管控措施，并对其警告驱离。7月7日这个特殊的日子对中国人意味着什么？大家都很清楚。89年前的7月7日，日本发动了卢沟桥事变，发动了全面侵华战争，也是中国全民族抗战的开始。但记得这日子的不止中国人，还有日本人。抗战胜利后，因为种种原因，没能彻底清算日本军国主义余孽，让这些战争罪犯回国安享晚年，还给日本种下了军国主义的种子的祸根。这艘渔船能挑选7月7日这个特殊日子来闯赤尾屿，绝不是巧合，就是为了恶心中国。只不过现在的中国不是89年前，不管是钓鱼岛还是赤尾屿，只要是中国的岛屿，中国人的领海，日本就休想强闯。这次海警能迅速反应，以最快速度处置日本渔船强闯，说明中国海警已经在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常态化巡航、常态化部署，随时应对可能的情况。面对日本渔船，中国海警没有选择激化矛盾的直接扣押或击沉，而是直接驱离，一方面维护了我国主权，另一方面也避免外媒利用这一事件炒作。这也说明中国海警处置十分专业，训练有素，没有意气用事激化矛盾。毕竟我们已经把钓鱼岛和周边岛屿牢牢捏在自己手里了，这才是最大的实际意义。至于日本人的小动作，直接驱离才是最优解。